你好，罗尼，哎，Hello，声你音好。清楚哎，？Hello，哎，声音清楚吗？声音清楚就清楚。介绍一下啊，我好跟的，你好的。说一下，要不然录不进去。五、四、三、二、一，来，稍嘞，麻烦再这个重新介绍一你下你好，自崔己。江。好的，大家好，我是安迪公啊，就是上海人，现在在亚美尼亚。我先澄清一件事，因为上次直播的时候有人说我开地图炮嘛，所以我这边先澄清一下，因为我上次针对的是之前那个，就在我连线之前的那个说上海人是不是都死光的那个人，所以不是针对所有的东北人都是什么满洲国后裔，不是这个意思，所以我先要澄清一下，我没有开地图炮，因为我本人其实朋友很多都是东北人嘛，其实我现在说话很多口音，包括一些俚语啊，其实都是东北那边的，所以这里我得澄清一下，我没有开地图炮的意思，我也没有歧视任何人的意也就思。是说你不是对针对东北所有东北人，对吧？对对，你只是针对那个针对你的我东不北是，人，是吧？对，就针对那个说什么上海人是不是都死光了，还是说上海人很多都是二狗子啊什么的，哎，反正我也不想重复那些话，就我这先澄清一下吧，然后。第一点就按着主题来说，我是觉得美国就是这样子的，美国一向就是趁你病要你命，因为你也知道我们现在国内现在这个情况有很多问题，马上又要20大了。其实美国也知道我们的党和政府是需要在今年至少是需要一个稳定的国内或者是国际环境，所以美国在10号如果说佩洛西去台湾，有这个动作，我是觉得站在美国的角度是很正常的一个选择了，但现在也没有确定嘛。然后我觉得美国这样做的话，首先一点的话就是你说那个军售嘛，那军售其实是个小问题了，因为9500万美元的军售不是个很大的数字，你如果把这个钱换算成你如果购买战机的话，那也没有几架战机了。我不知道它军售的实质内容是什么，那但从这个数字来看，应该不是什么一笔很大的一笔什么军售，或者是说爱一国者。个很重要的什么武器。对对，钱不多。然后因为美国对台关系法和六项保证当中是有一项是说是保证对台湾进行军售的。然后我们国家当年跟美国建交的时候，其实是谈判的时候是应该知道美国是对台湾有这项保证的。所以其实军售是没有触及到我们国家的红线，就我说实在的，是没有触及到，因为对台关系法和六项保证在建交之前肯定是谈判的时候都说清楚的。美国跟台湾就是解除外交关系跟中国建交，那肯定他后续这些动作中国是事先肯定都知道的，我们这边是知道，所以我觉得这个军售不是红线。第二点是关于佩洛西这个众议长身份，我觉得其实这事儿也没有触及到我们红线的，因为他毕竟是个议长，就简单，他作为一个议长，他也就是个众议员嘛，对吧？那你说那个之前捷克的议长也好，立陶宛的议长也好，都去访问过台湾，那么你这种，那你说你之前其他国家的议会议长去访问台湾，那我美国的议长为什么不能访问台湾？就你这种就很难，你去跟他讲这个事情。关键你因为在欧美这种议会制度的国家，他议长不代表他的政府的。如果今天是那个布林肯，或者是说或者是说拜登，或者是说那个女的，我下次国这那个副总统去哈里访斯。问台湾，那性质就不一样。对，那性质不一样，那是一个政府对一个政府的开始，就是有那种关系的，知道吧？是一种政府的关系。所以我相信。如果说佩洛西去访问了那个台湾的话，我估计他国务院也会出个声明，就是再次强调一下他的一中政策，也会再次强调一下。然后我觉得这他去访问台湾，主要还是因为中期选举快到了，你也知道，这次中期选举就是众议院改选，然后民主党怎么说呢？民主党的民调确实也不行嘛。然后民主党的基本盘毕竟都是白左嘛，因为白左还是比较看重自由民主啦，和跟台湾关系都比较好吧，对吧？然后他这样做可以，第一是可以巩固他的基本盘，第二嘛，你也知道美国的选举是很花钱的，他那么多众议员都要选举，都要政治现金，那肯定
你去一次，你台湾你至少要拿个几十亿美金出来，对吧？也不可能白去的。那我觉得我们这一边肯定我们的秘密外交也在活动，对吧？我们在华盛顿的说客白手套啊，不是白手套，就说客，那肯定也是在活动，对嗯。吧？那该我不是说我嘲讽过台湾，这很正常。搞外交有台面上的外交，有地下外交。那不管是台面上的外交、地下外交，这很多时候都牵扯到钱的。你懂我意思吧？那我看不我们懂，这边的秘密我外明交白就明是白。啊，因为美国它这个政治体系是有个说客系统的，那我们政府可以花钱聘说客去说的，知道吧？就是给你多少利益，你怎么样配合我？嗯，那我是觉得，如果说工作做得好的所以你话，的意思是那说，我觉得美国的官员都贪污腐败，是这意思？不是，这是他们，你说制度腐败也行吧，这他们一种，这他就是不违反他美国的这个国内相关法律的。那我们中国肯定在美国是有说客的，这是不用讲的，因为这是本身这也是利用美国的制度去影响美国的政治，这是很正常，这是一种外交手段嘛，秘密外交也是一种手段嘛。但就是我觉得，就是说，你最好的情况呢，就是我们这个价位出到位了，那佩洛西就不去了。那差一点的情况呢，佩洛西就算去了，他也不会说什么太过于暴论，你懂我意思吧？就是给中国留一点面子。台我美觉关得系这坚一若步磐也是石站的。是这个吗？对，台美关系就要磐石，这很正常。那对他关系法和六项保证，不就已经体现了坚若磐石？这个不用，这其实也不用再问，因为我是觉得这个是否台湾踩不踩红线，其实到现在为止还是在台湾当地的政府手里，他只要不宣布法理台独，不改那个国土宪法，就是说他永远就是其他的事情都永远没有踩到这个红线。那俄乌战争就是因为俄罗斯把红线画了，你不能加入北约，但泽连斯基把加入北约写进了宪法，那逼着普京不得不去动这个事。如果说今天你如果说蔡英文政府如果不法理台独，不把这个修改宪法的话，那就是这条红线怎么说呢？你就算后面再有什么其他大的动作也好，只要是美国总统、副总统、国务卿不去台湾，不在台湾驻军，就是我说的驻军，不是说一个两个，就是那种真的就是航母开到台湾海峡，开进它的海港，它基本上就是不属于，我觉得不是什么大事了。然后那今年我觉得国家确实需要一，我想问一下你哈，你觉得以你个人的角度来看，你觉得台湾会不会敢不敢修改宪法这个法理台不独？会，因为蔡英文已经几次已经在，无论是他在去年双十讲演讲，今年新年演讲，还是几次演讲，他已经强调了他绝对不冒进。那其实蔡英文已经是表态了，已经很到位了。他基本上在他的任内啊，当然他如果说下一次台湾选举不知道是谁上来，如果是赖清德也或者谁，如果国民党上来那更不。如果赖清德，我现在也不，我也没办法预言，至少在这2年，在蔡英文当政的执政下，他肯定是以稳定为主嘛。稳定其实对他也是，对蔡英文个人的政治，就是历史定位也好，政治选择也好，也是，就是维持现状也是最有利的。你懂我意思吧？无论是对他个人、对他的家族，或者是对整个民进党将来在就是2年之后在台湾选举策略上来讲。就是大方向的稳定，就是不踩这个红线，那是对他是最有利的。就是搞小冲突拉选票，但大方向不会把那个小冲突就是把它扩大成两岸战争，别他玩是绝对，爆我了！是觉得，你的意思是，他对们对，一他定不，会玩，但是不对敢玩爆了，是吧？对对对，对，也就我们很多人就老嘲讽台湾的政治，其实两岸都是中国人，中国人最喜欢玩的就是这种，就是他们。我一直是说，台湾的这些领导也不是笨蛋，他也不会说我头脑一发热我就怎么样，我就听美国话，美国调几下，我就真的冲到最前线去了。蔡英文不是傻瓜，如果他是傻瓜，他今天一个女生是坐不到这个位置上，两次选举都赢得这么漂亮，OK，所以我是还有一觉个得问其题实，哈，还有一个问题问一下安迪公啊，你觉得哈，按照你个人的角度，你觉得中国会，同时我也要强调一下哈，佩洛西可是美国的第三号人物哦。
不，但你他虽然是美国第三号人物，他只不过是继承那个，如果继承那个顺位上所谓的第三，但他的身份不代表美国政府，他只不过是个众议会的议长。同时，我也要说，在这个角度上来讲，你觉得如果佩洛西成功的到了这个台湾，你觉得中国大陆用什么方式，反制会比较合适？你认为，或者是说，你我认是为觉更可得最可能的采用的方式是什么？最本的，我说嘛，你肯定是要通过秘密外交的嘛。通过秘密外交，就是你至少保证佩洛西在台湾不会说出过于暴论出来嘛，不会说那种过于刺激中国大陆政府或者中国人民的话出来。那最多也就外交部或者是东部战区的司令出来讲几句狠话，然后发一表抗议，然后象征性的制裁几个。制裁几个议员啊，或者议长，但是我觉得应该不会制裁佩洛西的吧。然后嘛，飞机继续绕台，然后就是最激烈，也就在台湾附近的海域搞一次军事演习吧。但是应该不会把飞机飞越台湾领空的，这肯定是不会的。然为后什么这你些觉东得西呢，战机不会飞越台湾领空？因为我之前一直在说嘛，因为台湾并没有踩到红线。你这个开战理由就是不充分，知道吧？开战因理为你由不开战理由充分是吗？不充分。你一个众议院议长去台湾，我不之前说了吗？那捷克的议长也去过台湾，立陶宛的议长也去过台湾。那你为什么立陶宛、捷克议长去台湾时，你不把飞机飞？我美国去就得飞呢？因为中国一直是强调在世界各国的地位都是平等的。你美国并不是特殊的，就是中国一直强调各个国家的地位都是平等。你说你很难跟国际社会去解释。第二点就是我们中国政府现阶段呢，我觉得台湾问题并不是我们首先，至少是今年，并不是我们首先要解决的一个问题。除非国内政治发生巨大的变动，不得不就是采取。但我觉得我们的领导人还是有智慧的，我们的领导集团也是有智慧。就算是有内部的很大的矛盾，也不会把矛盾引向两岸战争的吧？我是这样觉得，就好没嘞。到这种地步啦。就是我说的明白一点，习近平的地位稳还是稳的啦，没有说非要到这样的地步了。因为现在国内你知道，正好这个情况如果说继续封城，那经济至少损失1万亿嘛。这1万亿，你这很多还有很多这种问题，你比国内很多这种问题，你现在都焦头烂额。然后嘛，还有点可能，美国也希望中国让出在俄乌战争当中选边或者怎么样，外交上让出点力。这其实就是外交这种东西，就是我们普通人其实根本很难去揣测的，因为它牵扯的利益关系实在太多了。但是我相信，这真的也只是个小插曲。然后就算去，去了也就过去。然后第二，就在上海现在这个疫情呢，我是觉得我怎们么今说天呢？不聊疫情，我们不聊疫情，哪天对聊疫吧？情的时候再开，你再聊。啊，今天这个咱们那现就在先说说台湾问题。那个，你今天没行，那喝，我你们那今你天说，没喝可乐对吧？哇，你说我你没第一喝次，椰子可乐吧？你今天说话特别正常。行，我一向很正常，我一向以后连线之前好不像许跟习我惯。别和我连线之前别喝椰子可乐啊。好的。就这样啊，拜拜。今天说话就正常多了。他之前跟我连线的时候，他他妈嗑那个大麻可乐，你知道吗？嗑完了之后上来，整个人都亢奋了，说话那个声音啊，那个音调。